伫淡市东区中兴公园立场，有来自剧团趣味的人形红仔来欢迎活动。现场陆陆续续客入数千名的大小朋友，大家拢期待要对着抓风车演员做回进入主角暴力的冒险旅程。这场由亲近邻教育基金会赞助，邀请抓风车剧团首次来到东区的户外公园演出，除了请祝贺观赏，嘛免费开放。和所有民众入场，其中委托刘义丹天辉嘛到场收听，甲协办的议员蔡小薇、曾培雅伫开演进前，甲所有观众留念，场面盛大热热。动一下，挥手一下。因为有各位，大家才能开开心心的度过一个快乐的这个教师节连续假期。前几年，教育基金会特别选伫教师节连续假期，邀请大小朋友拢真介意的剧团来演出，当然希望持续为环境影响尽一份心力，嘛希望让艺术加入生活，让空间来讲故事，就是对在地上深的回馈。那这场保利回家的这个戏码呢，也是结合像我们城市绿意还有一些自然的环境，那也特别想要透过这场剧呢，可以让所有大朋友小朋友对于环境还有我们的教育这边有一个更大的共识，希望呢促进我们地方的共好。我们这出戏是把台风拟人化，所以会有一个正要长大的台风叫保利，他要到桐花岛来进行他的成年礼，所以我们借由这样子的一个过程哦，就等于说让所有的孩子们要重视我们的生活上面。更爱护我们的环境，那也让这个整个与自然共处的一个概念能够融入在剧情当中。该戏剧不止刻画囡仔思考加想象，嘛互家长加囡仔透过做伙欣赏家亲子之间的感情，度过难得的连续假期。台湾新闻阮吉采访报道。